赛，我到底练习了多少次？那绝对超过上万次。我每天起床第一件事就是吃完早餐就是去店里面练习，repeat，练到我没有声音，然后我就回家休息，晚上要上班。大概就是这样，一直练，一直练，一直练。所有的东西都摆好，所有东西可能是水而已，但是就是要每个东西都要照到，录影，然后到，然后练习 shake， 时间算好，等于有没有超时，我要预留多少时间，我每讲一句话，我要做什么动作，我要看哪里，我要拿哪一瓶，这是非常重要，这是一个比赛，这是一个秀，这不是一个今天叫你即席做一杯酒，这完全不一样的概念。你在台上就有台上的样子，那在台上怎么样不要失真，就是靠你练习，只有练习可以克服你的紧张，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克服紧张，只有练习。只有你觉得你有足够的练习，才有一点点的机会在台上不要失误，而且是一点点，因为你记得每一个东西。你看历年4年的比赛，每一届都有人在最后关头忘了到板夸里。3年前 Chris Moore 他应该会赢世界冠军的，就因为他2个 team 其中一个没有到板夸里，他输了，变成 Lizzy。这是很明显的过程，大家都知道。但是就是太多这种事情，然后很多人上台讲完了，开始做酒做完到，这种人最容易失误。我比较建议大家边讲边做，也许一开始都比较困难，因为你要边讲边做，你比较容易好像讲了什么要落了什么。但是其实如果你一直反复练习，这是最不容易忘记的，因为你知道你讲什么话的时候，你手刚好做了什么事情。那一直练，练了上百次、上千次、上万次之后，你身体就记住了，你就记住说，反正我就是一整套，你就是不会忘记，你就知道大概要做什么，大概要做什么，大概做什么，很难忘记一切。所以这是我觉得是最重要的，就是你要一直练习，一直练习，一直练习，一直练习。对，所以 practice 就练习。那接下来是 anything could happen， 就是你要接受所有事情都有可能在场上发生。没有一件事情是不可能发生。可能今天你练了上万次，但是你还是漏了什么？可能你今天不小心打翻了什么，因为你会撞。我记得这次比赛有人撞到，就是 Jigger 没办法倒，他最后是把 Jigger 放在桌上，然后倒酒进去 Jigger， 然后再把那 Jigger 拿起来倒进体里面，因为他太紧张了，就是什么事情都有可能发生，有可能有人不小心打破了杯子，有人不小心上台才忘了什么东西没有带。所以这些东西你要自己在比赛之前就列出来，然后你要告诉自己，如果今天发生了这个事情，我有什么办法可以补救？今天所有东西都有备份，你的 ambassador 就在你台下，就是你今天在比赛，你的 ambassador 就站在那边，所以你可以把所有东西的备份杯子都在他身上，只要你什么东西没有，他就放你地上，什么东西就没有在地上，就不会浪费你的时间。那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我比赛影片，全部在 YouTube 上都有 ，semi-final、global final 都有。我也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，大概是乔老师最大的错误，就是我把 shaker 掉了。就我可以放这影片，让大家看一下我如何在台上瞬间消失。这个是比准决赛的时候，全世界准决赛的时候。所以今年特别的地方，他把32个人比赛、准决赛到世界决赛全部放在网络上，所以你可以一次看完。以前的人基本上资料都不好找，但是这一届的很好找，所以你可以一个一个去看，每一个人优点、缺点在哪里，他们讲的东西是什么，他们怎么铺陈他的讲稿，这都是很重要的东西。
瞬间消失，然后就站起来，然后拿着 shaker 继续 shake。这现在看起来好像一个笑话，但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办法想象我当时在台上的感受。这是我人生调酒最重要的一个舞台，但是我在台上掉了 shaker， 而且是完全无预警的状况下面。对啊，然后放这画面给大家看，真的是什么都有可能发生。我在台上快笑出来，因为我已经忘记我上一次掉 shaker 什么时候，大概2年前。结果我在最重要的舞台上，人生职业生涯最重要的舞台上掉了 shaker， 就是你能说什么就掉了，你就捡起来继续 shake。所以我很幸运，因为 shaker 没有爆开，也没有打不开，所以我那时候拿起来继续 shake 的时候，我心里的想法是绝对不要打不开，因为我可能就锁住了。然后因为是2杯的份，所以我也不能从中间打开，会全部洒出来。所以当初如果它爆开了，这些就结束。我记得菲菲下来之后，他跟我说，我 shaker 一掉他就哭了，就是因为他觉得就没有了，但是最后就还是继续下去。那其实那影片你可以去看，最后我有自我解嘲，我觉得那也是很重要。你临场反应，你怎么把这件事情做一个圆场，把它圆掉，让大家觉得好像，甚至有人问我说这是不是安排好的？我跟他说我真的不会笨到自己把 shaker 丢在地上捡起来，然后去冒这个险。然后我决赛的时候，但是你要相信这种东西会让你有 karma， 就是会让你有一种，你总觉得你会再犯。所以我在最后的决赛的时候，我超怕。就我在 shake 之前，我整个都在抖，我就觉得我会不会又掉 shaker， 我会不会又掉 shaker。所以我就 shake 得很小心。结束之后，我就大喊说：“耶，我没有掉 shaker。”这我就克服了这件事情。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你可以慢慢在上面加上去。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，你准决赛跟决赛，即使在台湾可能也有2次吧，我不知道。但是你讲的东西可以一次一次的去铺陈，所以你准决赛讲的跟你决赛讲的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，或者动作有点不一样的。你可以去看我准决赛跟决赛是讲了什么，几乎都不一样。很多人是一样的，也有很多人是不一样的。但你可以去选择，因为评审会无聊嘛，评审是不同的人。但是他们可能已经听过了，可能观众听过，他们的反应也会比较无趣啊。因为他们如果第一次听到，他们反应可能比较激烈；他们听第2次，他们可能就就是这样笑而已。所以这是你要去考量的东西。最后是为什么要比这比赛呢？当然，这是一个参与这个比赛是一个很有趣的东西，是一个参与这个比赛的社群是一个很有趣的，就是全世界的调酒师都在比这比赛。那 challenge 就是对你自己人生是一个挑战 ，network 就是这真的是可以有机会让你去接触世界各地的调酒师的一个机会。尤其我们在台湾，我们不见得有这么多的机会请到这么多人来，相较于西方世界，因为他们比较近，等等，语言等等，所以他们比较容易请到各个不同的调酒师来做客座、做演讲、做交流。那台湾机会稍微少一点，但是你可以借由这个比赛的平台去达成这件事情。那 experience and growth 就是这是对你自己的一个经验，对你自己的一个成长的提升，然后是一个很好的机会。这是最后前8强，丘尼是中国代表，然后我英国、澳洲、瑞典、Belarus， 然后跟以色列。接下来 What is next？ 就是我想跟大家分享一点是比赛之后呢，比完之后呢，就比赛的时候你很累很疯，然后比当下很风光，但比完之后你在做些什么？就是像我现在做的事情，就大概前3名做的事情差不多，其实不止了，很多人都有得到很多机会，世界各地的 travel， 各地的宣传你的酒，或者是宣传你这个人的东西，因为你在这个比赛建立的特质，那时候你比全世界比赛的时候，37个国家的人都在那里，37个国家不止选手，还有他们的大使全部都在那里，然后还有加上很多的媒体跟很多的业界相关人士都在那里，因为这是世界上最大2个调酒赛之一嘛，所以很多人都在那边，所以这是你建立人脉很好的机会，是完全看你怎么运用这个机会跟大家建立这些关系。很容易就因为这个关系，即使你没有赢，但是他们喜欢你，他们喜欢你做的东西，他们就会私底下邀请你去他们国家做一些活动，做一些什么？那比如说调酒啊，比如说他们有一些大的 event， 然后会找你去等等，这些东西就是靠你在这个上面所建立的。那你要先达到这一步啊，你要先跨出这一步，你就有机会跟这些人做交流。那跟这些人做交流之后，就会引领到下一道门。所以这是一个
很棒的机会。那我现在在做的事情，就除了到处调酒、到处学习这些新的东西，然后跟拿到很多新的机会以外，我一直在做的是，我想要继续做，把我比赛然后做的 project 继续做，就是跟各个人不同领域的人结合，做一些有趣的东西。这个是 Richie 是我一个好朋友，其实他是我们常客。那之后变成好朋友之后，我知道他是 Fika 是一个瑞典的牌子，然后在纽约很大，是一个 chain， 是一个有点像 Starbucks， 但是它是卖的是比较不一样的咖啡跟很特别的巧克力。他是里面的巧克力的 chef 的师傅。那我跟他很好，所以我们就一起做了一个我调酒 Bensenemos 口味的巧克力，所以就请他帮我做，然后帮我开发，所以就是一起就是联名一起做，这都没有卖，真的就是好玩，然后就发给朋友们等等。那这是他做的过程，从颜色设计到形状到最后口味，都是我们一起去想、讨论，然后修正等等。那做出来。黄色、绿色跟白色刷了痕迹，然后我们再挑哪一个痕迹是我们要的等等，然后去大量做。那比如说 Hermin 是我那时候比赛穿的所有西装的那个品牌的牌子，它也是我好朋友的牌子。那现在我们也在做一些一起活动，但是他们也是做的在纽约发展很辛苦，是男装。那我们即将在明年2月 New York Fashion Week 的时候会做一个新的 collection， 是他们像他们 feature 我，就是 Bensenemos 这个酒的精神去做一系列的男装的西装，然后我们会在纽约的时装周发表，然后办一个 party， 然后把 party 的人会有酒商等等。那这些就是你比赛之后能够做的事情，能够继续运用你比赛的资源，能够继续去发展下去，能够继续去做这些好玩的事情，这些都是这个比赛能够带给你的附加的东西。那只是看你有没有继续去做这些东西。所以这是那个男装牌子的宣传照，上一季，这是设计师跟他们的 promotion， 跟他们的 production， 跟那个迷彩西装也是他们做的。然后最后送大家这句话，就是 Into the Wild 是一本影响我非常深的小说，是我大学的时候有一天就 Google 突然看到它的预告片。然后叫中文翻《阿拉斯加之死》，是在讲 McCandless 这个小孩子，他大学毕业之后，他有点愤世嫉俗，他就把东西钱烧掉，把那个身份证剪掉，他就一个人跑去旅行，然后最后他去了阿拉斯加去冒险，他最后死在阿拉斯加，这是一个有点像悲剧的故事，但影响我很深。但这是里面的一句话：如果你在生命中你想要什么，你就是跳下去抓，跳跟去抓就对，就是你要执着去抓住这些你想要的东西，这是影响我很深的一部小说，你可以去看，它有电影，就是叫《Into the Wild》阿拉斯加之死。那希望大家可以受到一些鼓励跟启发，大概是这样。谢谢。任何问题想问都可以问，就我希望是我的经验可以跟大家分享，所以如果你们有任何想问的，就。任何问题吗？请说。Angel 你好，请问，所以你在美国工作的时候也是非法身份吗？我不是非法，这一点就很有趣。其实我是合法，因为我小时候我们家本来要移民，然后但是我没有去，所以我一直待在台湾，但是我一直有绿卡。为什么我会街头表演？当初大学的时候，就是为了那张绿卡，因为那张绿卡要让你每6个月飞回美国一次，你必须这样做，不然就没有那个绿卡。就为了那张绿卡，所以我那时候每天就是骂着脏话在街上表演，就为了赚那个机票钱。然后半年赚那张机票钱，飞去美国几天又回来，就觉得很没意义。一直到最后我决定要出国，我因为选了纽约，然后这个绿卡终于有用，就让我去了。但是很有趣的是，我做到我第4间酒吧的时候，才有人突然问我说：“哎，你有没有身份？”我说：“有啊，我有身份。”他们才跟我要了那个身份资料，因为他们全部人都觉得先天就觉得我一定是非法。所以从来没有人问过我，所以我也那时候我也不懂，我也就这样做啊，反正就这样，他们付我现金我就拿，所以真的是完全不懂的状况下，慢慢这样做。但是我的观察就是，真的不是，其实我很不喜欢让别人知道我有身份这件事，就是这样的场合，因为很多人就因为这个东西，就说啊，因为他有身份，所以他可以去那边工作，所以就拿这个当借口来
填自己的洞，你知道吗？这是很不值得的，因为我看过太多人是没有身份，就是去追寻。我最好的同事叫塔库马，是一个日本人，他有11年的调酒资历在日本，他在日本的位置还蛮高的。他到了纽约就为了追这个梦，他也是从头做起，他也从来没有抱怨过有没有身份证信，也是冒着风险，有时候回国的时候怎么样，他们都是万年学生签，一直就是到30几岁还在念语言学校，然后说，可是有很多方法让你拿到各种不同的签证。我只能说，这完全单单取决于你愿不愿意冒这险，你愿不愿意为你的梦想跨那一步。今天如果你不成功，你就是回来啊，或者你就是去别的地方啊，那是你自己要做出这个抉择跟选择。那我是有身份，我是幸运我有身份。那我到最后面这个身份让我起了这个作用。那一开始的时候，其实我也不太懂，就是懵懵懂懂这样。谢谢。顺便回答这个问题，另外是，其实我比赛之后或赢了之后，很多人Facebook问我关于身份的事情，然后我会说，那如果你真的觉得这是对你有一个很大的障碍的话，澳洲也很棒，澳洲有超多人去澳洲去割羊毛去采收了吗？那你就去澳洲调酒啊，澳洲调酒也非常的棒啊，就你去那边学调酒。英国也有啊，因为调酒也是首屈一指，绝对不会跟甚至比纽约更高，我觉得。所以你也可以去英国，就是你可以用这些方法去挑战你自己，不见得要为了身份这件事情去卡死你自己的梦想。还有吗？没有，那我就自己讲。那就我要再鼓励大家一点是，出了国只是你第一步而已，只是你跨出去的第一步，真的不见得要出国。台湾是一个非常好的环境。我是去了纽约去开始这样工作调酒之后，往回看，我才真心的觉得台湾做的太棒了。就台湾所有调酒师，你看马奇老大做的一切，这几年来做的东西，跟你们所看到台湾这些前辈所做的东西，如果你有机会走到国外去看，你会觉得台湾怎么做的这么的棒？台湾真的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宝岛，也可以说是鬼岛，因为鬼才太多了，太多人太厉害了，做出来的东西是我觉得数一数二。台湾唯一缺的是媒体，是好的媒体跟把这些媒体带来的人，去让台湾曝光。今天我那天跟老大们聊天，我就说今天我到很多场合去，到了比如说去2个月前、1个月前在 Tales， 就是有点像是调酒界奥斯卡奖，在纽奥良，我坐在那边跟几个大家都来自不同国家，就是好像很知名的调酒师坐在一起，我们在聊天。会有人聊到台湾，每个人聊到亚洲，第一个聊到的都是新加坡，第二个聊到的都是香港，然后日本只剩一个，可能在讲兴起的国家可能是泰国 ，Bangkok 涨得很快，或是曼谷，没人会调到台湾，但是可能因为我的关系，他们会多问几句呢，我就有机会讲一下台湾的事情。但我真心觉得，只要你有机会把这些带来台湾，他们都会非常的惊讶台湾人有的东西。所以绝对不要因为你在台湾，你就觉得自己好像少了些什么，少了一些资源，或者少了一些东西。你有的已经比别人多很多了，不要抱怨说你有的酒不够用。美国当然是可能酒类种类最多的地方，但是我3年前我去了阿根廷，去了1个月，我非常喜欢阿根廷，阿根廷调酒技术跟水准非常的高。但是他们2000年之后，因为他们经济政府的关系，他们把进口关掉，他们只有出口，因为他们经济不好，所以他们能拿到的 whisky 加起来不会超过20支，他们能拿到的 rum 可能稍微多一点，因为是南美国家，但是他们能用的种类大概只有台湾的1/10，但是他们调酒的水准应该绝对不会输台湾，就是非常的高，因为他们做了很多他们自己自制的糖浆、自制的酒、自己的什么。他们即使他们可能是困境，可是他们走出来这一步是非常尊敬的。所以你能在台湾拿到的东西已经非常多了，不要抱怨说什么没有。然后不然就从新加坡跟日本带啊，一定都拿得到，没有什么拿不到的。所以应该是你要去挑战你自己，去挑战你自己拥有的东西，然后去看台湾的这些前辈做的东西真的非常的好，非常的扎实。这是我出国之后往回看的体验。然后我也要鼓励大家，你要对台湾的文化有更深的认识，你才有东西跟别人拼。因
因为你去到外国，我不是 ABC，这是我最自豪的，就是我不是 ABC，我跟他在座都一样，我在这边长大，在台南就是街头上滚来滚去，一直到长大，然后当完兵退伍等等，然后出国，我跟大家都一样，所以我做得到，你们绝对做得到。一开始英文说破破烂烂的，我第一次去美国第一份工作，常常被客人骂笨蛋，因为我听不懂，因为吧台非常宽，音乐非常大声，我根本听不懂他点什么，常常给错东西，他点可乐，我可能给他雪碧之类的，就是这样的过程，是慢慢你去 push 你自己去学英文去做这件事，就不要给自己太多的借口。那我要说的是，你要更深的认识台湾的文化，不管是饮食、茶，各种文化，其实政治都好，你要更深的认识，你才有机会走到外面。因为你不是 ABC， 你的文化是你的文化，你是台湾人，你走到那边跟别人聊天的时候，跟调酒师聊天，跟客人聊天的时候，你要能够代表你的文化，你不要讲不出什么东西，所以别人就不会尊敬你，别人觉得那你就是一个没有根的人，一个补品跑来这边跟我竞争，你绝对赢不了别人，因为别人就是那边的人，所以我会觉得你必须对你自己的文化、对你的国家有很大根深蒂固，不认同不认同，这是太个人了，不管怎么样，但是你要对你的文化有所认知，那你才有本钱跟国外的人做竞争，这是我的想法。那还有一个就是踏出了，你决心要出国是一步，你好不容易跨出去的那一步，你的挑战才刚开始。我看过这5年来，我看过太多人去纽约起起伏伏、上上下下，我身边有太多台湾人跳舞的，做动画的、搞艺术的、调酒的等等，很多人都去纽约，都说要追梦。10个有9个最后都回来台湾，不是说回来台湾是失败，是说他们最后都混不下去，他们最后决定回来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纽约或者等大城市都是，去伦敦去的那些大城市都是，因为太丰富了。你常常一去了，你就哇，这好像是极乐世界一样，就是哇，什么东西都有，都可以玩，都可以做，都可以试试看。所以你就失去了你原本的焦点。所以这是很大的挑战，你要能够真的一直坚持在你的东西上面，你才有机会成为 somebody， 不然你永远都是 nobody。Of course， 永远都是 nobody。这边在纽约有多少人口不知道，绝对超级多。但是有多少的 nobody 想要在那边成为 somebody， 几乎都不会成，因为就是他们的注意力都被分散掉。每个人都觉得今天做这个，明天做这个试试看，后天做这个试试看。一家店跳一家店，跳一家店，跳一家店。本来说要来做酒吧，最后去做美发、指甲、美容，因为好赚，因为简单、容易去，等等的。所以中医是不管你来做什么，你今天就是即使是来跳舞，你都要坚持这条路，继续坚持下去。唯有坚持，不然你不会成功，保证你不会成功，也不会得到你想得到的东西。即使你不小心成功了，你很快摔下，因为大家都看破你的手脚，你只是一时幸运。所以，如果你有打算要出国跟人家拼，第一个充实你自己的文化的内涵，第二个你要确定你自己是能够坚持的人，你再出去。不然我只是说你出去浪费时间。